傅，为什么最近我们家冷气都会有一种酸臭味啊？这个酸臭味就很像一个流很多汗的人躺在你身边一样，那个味道非常的难闻。其实这个是变频冷气的通病，尤其是在夏天转秋天，或者是春天转夏天这个时间，会比较容易好发这个酸臭味。有一些冷气你刚买2个礼拜，他们就出现这个味道了，所以不要去追究这个味道从哪里来。我现在教你如何解决这个方法。你把窗户打开，开启送风。如果你们家没有送风模式的话，你把温度调到27度、28度，那基本上就是送风的状态。你就开启送风2个小时，去干燥你的机体。这2个小时你会觉得味道更重，但没关系，2个小时过后，你的味道会得到有效的改善。或者是一台除湿机，也可以让整个空气做干燥。最重要的就是保持通风，不要密闭潮湿，你的味道就会降低了。关注我，大田洗净，有冷气相关问题，欢迎私讯我。